我真的不是有意的，我知道这很严重，原谅我吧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 老公，其实这两天我也好好反思了一下，咱俩之间出了这样的问题，我有很大的责任，我不该老揪着你不放，催你还钱，是我给你太大压力了。我何德何能啊，娶了这么好的老婆？ 你过来，你不是说想找我谈谈吗？正好我也想跟你好好谈谈。老公，其实我不想要你给我保证什么，也没有想你再对我有多好，我就希望从现在开始啊，咱俩就踏踏实实的过普通人的日子。 好好工作，欠爸的钱，咱们慢慢还，有多大本事呢就做多大的事情。所以我也希望，你也不要再着急去赚快钱走捷径了。你去把那个投资的股金撤回来，好不好？老婆，那个投资的钱真的拿不回来。 为什么呀？我不都说了吗，欠爸的钱咱不着急还了呀。这样，我觉得我反反复复去找周姐，一会儿投一会儿不投的，人家都烦了，最后我决定投了，我就不想再拿回来了。老公，你听我说啊，你根本就不是那个做投资那块料。咱俩就踏踏实实做自己擅长的工作就好了呀。不是这样的，老婆，谁在投资成功之前觉得自己是那块料呢？那不都得等成功之后吗？你看我们俩结了婚以后，我大大小小的事情都听你的，对吗？就这一回，你相信我，你给我一次表现的机会，我觉得我行。老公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是因为咱俩结婚这么久了，我太了解你了。 再说了，我又不是那种话特别多钱的人，我又不是贪慕虚荣的人，我要真是那种人的话，你说那个时候谈恋爱的时候那么多有钱人追我，我直接找个有钱人就好了，我找你干嘛呀？是不是？你说这种话有什么意思啊？那你去找那些有钱人啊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呀，我不是说我要找有钱人，我是说，好，你要做个男人，你要证明你自己，可以呀，我支持你。那你做自己擅长的工作呀。 你给自己的目标定一个计划呀，你去做投资，你根本连投资风险和投资回报率都不懂，你就听别人光瞎忽悠，就让你投什么你就投什么，这不可能是赚钱，这是亏钱的。怎么可能？人家没有忽悠啊，而且我不喜欢你老是说什么投资回报率什么这些东西，你算这些东西有什么用呢？你算了以后，那不是那些人还是在赔钱吗？我就相信周姐，我相信这个项目一定行，我也相信我自己。你为什么就是相信周姐，不相信我呢？我觉得我这次肯定能赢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投资有风险，咱们现在是赢得起输不起，咱不能拿生活去赌。苏明成，有些话在我心里憋了很久了，我今天一定要说出来。 你呢？就是因为你妈在你小时候把你保护得太好了，让你没有一个独立思考的能力，你就是一个典型的妈宝男。所以你做任何事情从来不考虑别人的感受，出了事情呢永远是推卸责任，不找自己的问题。你已经30多的一个大男人了，我求你了，你醒醒好不好？你该断奶了，你做一点成年人做的事情。你说什么呢？ 还要说再难听点吗？我是妈宝男，我没断奶。朱莉，如果你想跟我掰扯的话，今天我可以跟你掰扯得清清楚楚。我是啃老了，但我要过来那些钱，大部分都是给谁的？你不是不清楚吧？在我身上我花了几分钱，不都是给你买衣服了吗？要不是你虚荣，买什么东西都要名牌，名牌包、名牌表。
你身上小公主的气质是靠花我们家里钱培养出来的，不然的话，你以为你是谁？我也忍你好久了，你说话太难听了。你一直在忍我是吗？对。你今天找我来是要跟我算账的。好，苏明成，你给我说清楚了。 我朱丽花了你们苏家多少钱？你把账给我算清楚了。我不想跟你算账，我最讨厌算账。你觉得账算的还不够吗？算得清楚吗？我免单全给你了。不要，你给我算清楚了，我花你多少钱给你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你什么意思？苏明成，我今天就把话放这儿了。 你如果一定要去投资，咱俩这日子就没法过了。离婚，我一定要去投资，离就离。